风光朗之祥，金主拜太岁，吉无消灾，求平安，地久蓝狮凯。辛丑年十一月初八，亥时生邓荣兴。马年七月初八，午时生邓国明。甲戌年十一月二十四，午时生周玉姐。丁未年正月初二，酉时生郭华堂。甲辰年三月十二，戌时生陈金木。甲辰年二月二，火辰时生苏勉如。甲戌年五月十九，酉时生徐宝玲。乙卯年二月十九，未时生陈宝顺。庚戌年三月十九，辰时生陈冠。乙酉金卯年七月二十，辰时生许一贞。壬戌年正月初八，寅时生陈爱宁。辛亥年四月二十七，酉时生王家浩。乙卯年九月初二，午时生周国兴。癸卯年三月初四，吉时生冯平。甲辰年六月十二，吉时生周雪。乙丑年日生曾子寅。丙子年丁酉月，己亥日，吉时生曾子慧。癸未年癸酉月，乙卯日，吉时生蔡玉环、蔡玉飞呀。辛卯年戊戌月，己卯日，吉时生曾宪义。乙丑年丁酉月，辛未日，吉时生戊申年十二月二七，吉时生王春义。辛酉年三月初四，吉时生张小平。壬申年十一月十五，吉时生吴金凤。己亥年十一月十三，吉时生丁酉。乙丑年五月十二，寅时生吴金凤。丁酉年正月初二，吉时生王随义。乙亥年五月初四，吉时生侯家伟。丁巳年正月二十一，申时生王双子李嫣。癸未年七月十五，未时生陈少天。癸未年二月二日，时生王天魁。癸未年三月二十三，时生梁永坚。癸未年五月初二，时生林立明。癸未年六月初四，辰时生吴年表。癸未年十月初六，时生陈年。癸未年三月初六，卯时生王立伟。癸未年三月二十二，时生曾师德。癸未年七月十一，时生曾丹雅。
大家再念三遍：福生无量天尊，福生无量天尊，福生无量天尊，福生无量天尊。好，大家拜三拜。红莲太岁爷保佑大家行街平安，兴旺，兴旺，兴旺。来，大家稍微配合一下啊，抓紧时间，后面还有人需要。